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好早，大家平安。今日咱们来进入耶利米书第17讲的讲读。今日早起咱们来请张玉主任，同咱大家来做开始的祈祷。好，咱三角来祈祷。听头阮的天父上帝，感谢你的保守甲看顾，互阮伫新的一天的早起会当做伙来读你的话语。求主赐阮有教养的气力甲精神，有智慧来明白你的旨意。求主你的圣神甲阮同在，伫阮今仔日的生活、工课甲学习，拢有你的祝福甲平安。伫阮共读的开始，安尼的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免。阿免。多谢。咱伫即个历代之阵，咱有知影即个对列王、大必王、所罗门王，然后到最后一个王西底家王，总是伫即个上帝所拣选的王的中间。伫所罗门以后，原来有8个好的王。虽讲这8个好的王，毋是讲100分，但是因为抓到一个重点，就是因知影安怎样照上帝的话来顺探上帝的意思，也互上帝亲自看做是好的王。对希西家王，然后伊的囝马拿西过来就是即个阿文王，然后过来煞接就是即个约西亚王。约西亚王就是耶利米伊开始来服侍的时代，然后对约西亚的囝约哈书，然后约哈书的阿兄约雅斤，然后约雅斤的囝约雅斤，然后到顶到伫即个西底家是约西亚的上细汉的囝，安尼连续对约西亚以后4个王，拢是耶利米伊咧服侍的年代。咱也通过迄个内底的内容，也是有记载，遮个王也是无记载，咱看伊内面所有描写发生的代志，大约会当来推测，就是耶利米书每一章大约上伫倒一个时期，总是对14章到17章这几章中间，较困难去看出这是伫倒一个王做王的时期。但是对13章到17章，咱看到耶利米有真大的改变，因为对第7章开始，11章、14章，拢总有3摆，上帝禁止耶利米的祈祷。这个禁止也代表讲耶利米伊的祈祷没有来对准，无甲上帝来对齐，甲上帝祈祷无共款，甲上帝所要行的无共款，所以上帝也在调整耶利米。咱所读的这个16章，甲做你所读的15章，15、16章，咱看到耶利米，伊一个属灵性命的这个分水岭，就是伊对过去伊的祈祷甲上帝做一个不一样的这个拔河。但是16章以后，耶利米的祈祷，咱看到伊的信心加少真特别是16章19节开始，章最后这两三节，看见耶利米伊的祈祷是充满信心，然后伊知影安怎甲上帝来对齐所以咱继续来看17章，今日要读的耶利米有啥物款的改变？章16章，上帝有命令耶利米，就是爱独身，唔通娶某生囝，不可以有社会交际应酬，婚丧喜庆都莫参加，因为上帝爱耶利米谨慎爱伫这个末后危险这个磨难的时刻，伊会当专心来服侍主。总是咱嘛看见伫耶利米书，上帝除了第1章毁坏拔出拆毁倾覆，还要建立栽植然后第2届上帝伊来预言伊要来互遮的受掠的人民搁归回转来，所以这是上帝开始有看到这样子盼望曙光出现了，但是上帝的刑罚还是要继续。然后今日要看17章，看到这个犹大的罪甲伊的刑罚所带来悲惨的这个下场甲头前论述一样。总是咱看到这个耶利米呢，伊上帝通过耶利米来写这个诗这个诗也互咱伫诗篇中间尾受掠倒转来人，伊犹原继续咧唱这个耶利米上帝互耶利米所写的诗。然后17章后半段嘛讲到安歇日的代志，即个安歇日这人民
还是国王无来遵守上帝和亚利米一个新的挑战，然后就要进入18章的这个这情节中间啦。所以咱来读这段圣经啊，在先要来请张玉主任来带咱来读17章的对第1节到第4节。上主讲，犹大人民啊，恁的罪是用铁笔写的，用酸石刀刻的，写伫恁的心板，刻伫恁祭坛的角。恁拢得少年，伫逐个山峦仔野地悬的所在，甲逐丛青水的洲下面的祭坛，甲阿舍拉女神的雕像，因为恁伫境内的山头坛所犯的罪，我要互恁的财宝互对敌抢去。恁会失去我赐互恁的产业，我要互恁的对敌甲恁掠去。你毋捌的国家服侍因，因为恁惹我受气，我受气的火永远袂花。好，多谢。伫即个第17章，上帝讲起着人民，就是亚利米对上帝的信心，搁较增加正确的时阵，上帝讲这罪呢，毋是只有是用铁笔，是用酸石刀，甚至就是讲是安尼非常的明显甚至是刻伫因的心，甲因的即个祭坛的角。就是非常明显可见了。伫即个因大概要献祭互上帝时，上帝毋是看到这祭物，是看到因的罪，而且这个罪证如山呐，然后这个罪非常的明显。是伊这罪就是因的拜偶像，伫这山头，伫这其他达所在。来甲上面的淫乱，安尼所犯的罪，甚至因安尼，所以上帝就要互因的财宝，互人抢去，因会失去上帝赐互因的产业，包括因所徛起的即个老年甲米的地，也要互因收掠，去外国毋捌的国家服侍毋捌的外国人，因为因安尼做成者，上帝生气，所以上帝伊的生气的火永远袂花，袂花。是因为人民硬心拜这个偶像，刻伫因的心，总是到亚利米书30章开始，咱看到上帝要甲这31章要甲这人民来伫新的约，这个新的约，上帝讲毋是要刻伫这个旧版的顶面，是要刻伫因的新版的顶面所以上帝能够让这个心里面是充满罪恶，上帝要来洁净人的心，互人的心。要留一个位是留互上帝的话，是留互上帝的约，无过是这个偶像，所以上帝要净化人心这个大工程是真无容易的，总是上帝通过亚利米书来宣布。接着咱来看，上帝启示互亚利米的诗来请主任带咱读对第5节读到13节5到13节。上主讲。我靠世间人相信肉体的溃烂，心离开上主的人，这款人会受咒诅，因为亲像沙漠中的细丛树仔，幸福来时看袂到，因为住伫大沙的旷野，无人徛起的咸地。我靠上主专心信靠我的人，这款人真有福气，因亲像树栽伫水边。定根伫溪水边，毋惊炎热，有青翠茂盛，抗旱的时拢毋免挂虑，话不断结果子。人的心比啥物拢较诡诈，无药通医，啥物人识袂透。我上主识人的心，查验人的心思，要照逐个人的所做报应因。用无正当的抢夺发财的，亲像野鸟在捕毋是家己生的卵。中年的时会失去财富，到落尾会变做愚妄的人。阮的圣所是人光的宝座，对古早就徛伫悬悬的所在。
上主啊，你是以色列的望，去杀你的拢会见效，因会消失，亲像名写伫涂骹，因为因去杀上主活水的源头。好，多谢。这诗会当咱看到这文字的排版，就知影讲这是一个诗的题材，诗体。这个诗这个内容，会当讲是训诲，中文说训诲录哦，台语讲教导的话哦，所以这个教导是上帝启示，所以一开始讲上主讲。我靠人世间人相信肉体的溃烂，心离开上主的人，即款会受咒诅。所以一开始讲到犹大的罪，因就是这种的形容。这个咒诅呢，就亲像人这个树啊，住伫沙漠中的细丛树啊，幸福来时阵看袂到，因为住伫大树的旷野，无人徛起的咸地啊，所以伫河本翻成。这个沙漠中的矮树诗篇102篇17节，讲亲像是这个杜松杜松一样，就是伫这个雨水来时，因看袂到，因只会当住伫迄个空寒的所在，看袂到幸福，看不见那个福乐但是有福气的人，虽然不是住伫旷野，因住伫对呢。第7节讲。我靠上主专心信靠上主的人有福气，因的福气就是亲像树栽伫水边不是伫旷野，定根伫溪水边，唔惊炎热，靠青翠木心，抗旱的时拢唔免看路，为不断结果子所以互咱看到这篇这个诗呢就是诗篇的第1篇诗篇第1篇讲到真正的福气，有福气的人就是无探歹人的计谋，无行罪人的路，无坐亵渎者的位，只有爱慕上主的律法，每日也读也想伊的律法，这款人真有福气。然后第3节讲，伊亲像果子树栽伫溪边，照时结果子。叶嘛袂打去，伊所做一切拢兴旺所以诗篇第1篇的1到3节，就是甲这个亚利米书17章5、6、7、8节，所写的是同款。但是咱要问讲，安尼到底谁是原创？谁是原创？因为诗篇的第1篇作者不是大卫，不是所罗门诗篇的第1篇作者是无看到名。但是伫犹太人的传统中间，认为诗篇的第1篇，就是这个文士以斯拉伊所编辑的时阵，所写的诗，所以以斯拉是在被掳归回之后，才来做这个文士然后帮助甲迄个尼希米然后伫这个受掠倒来人民。真心将这个诗，特别代表的诗，所罗门的诗、摩西的诗，过去这个利未人的诗，拢甲伊编辑起来，互因会当来用这个诗歌，就是诗篇150篇，所以真有可能伫亚利米书17章，这个因为这有讲，这个诗呢，不是大卫的诗，不是所罗门的诗，是上主讲所以5到8节呢，这段呢，检采变做以后的诗篇的第1篇，是伫亚利米的时代，上主就来讲出的诗。这个伫亚利米的时代，这个诗呢是一个咒诅的诗但是到受掠倒转来，也是咱即马咧读诗篇的第1篇，看到是一个祝福的诗是一个血淋淋的教训嘛当讲是一个伫抗旱中间的咒诅。总是伫溪水边的祝福这个抗旱甲溪水边的差别，就是是毋是有我靠上主的话追求上主的话。然后第9节10节讲人的心比虾米拢较诡诈，无有通医虾米人为目为头这是耶利米书的金句总是呢伫经言伫所罗门伊的这个经言的中间嘛有提起着。所以我是加讲我就是上主呢，万人的心
查验人的心思，要照逐个人的所做来报应伊哦。所以其实亚利米吼，伫即个从14章吼15、16吼，咱看去亚利米伊内心的即个交战，吼心里面的挣扎，所以伊的心互上帝看了足透的，所以上帝三摆伫伊的心吼内底来。对第7章开始，吼来禁止伊吼做毋对的祈祷。我甲上帝无共款的祈祷的时阵，嘛是咧捌亚利米的心。到10章16章，吼最后亚利米伊有信心，吼会当照上帝意思来祈祷的时阵，吼即个过程嘛是上帝伊所要调整罪人的过程。11节到13节，人罪人呢用无正当的手段，吼发财啦、贪心啦。最后拢是牛讲，嘛是所罗门王早就写伫箴言的中间，上帝早就启示所罗门，阮的信所就是因根的宝座，对古早就徛伫悬悬的所在。上主啊，你是以色列5万，其实你拢会见效，因为消息，因亲像名写伫涂骹，因为因其实上主话做源头，即个名毋是写伫即个册里，毋是刻伫即个石板，因这名是徛伫涂骹，最后变成沙土哦。就是讲，因伫世间咧，拢是空虚，拢甲这生命五常共款，拢变做是虚假，全部成为一场空哦。所以这个教导，也是这个诗，是咧结合，这个对代笔，这个以色列有这个国家开始，到这个即马伫要结束亚利米这个时代，然后对结束了后，国家因受了，国家因受了倒转来，的一个总结啊。就是上帝注重的，毋是因的行为若行，上帝更较注重的是因的心，因的心到底挖靠倒位，这是上帝伊所要爱。所以亚利米有深深的体会，所以17章咱今日当读到这个真水的诗，里面有诗篇有箴言，然后有这个历史，互咱看见真正的智慧呢，毋是牛讲真正的智慧，就是来敬畏上主，明白耶和华。来听叹上主的话的人，煞只咱来看亚利米伫遮的祈祷，伊的祈祷呢，就甲头前的祈祷无共款啦。咱来请主任继续传来读14节到18节。上主啊，求你医治我，我就会得到医好；求你拯救我，我就会得到解救。伊是我所称赞的。人对我讲。上主警告的话伫倒位？若有，就互伊实现。上主啊，我毋捌逃避做牧者的职分，无军队里嘛毋茫因有一日会拄着灾难。我的喙所讲的，你拢知。求你毋通甲我惊吓，因为你是我患难的时的避难所。求你互迫害我的人。见笑惊吓，毋通互我见笑惊吓。求你降灾祸互因，甲因彻底消灭。好，这些亚利米，咱看到伊的祈祷呢，嘛对这以后呢，上主上帝嘛无搁禁止亚利米的祈祷。所以亚利米伊的祈祷表示讲，亚利米伊的祈祷，甲上帝所要行的心意，有合起来。所以上主拢来帮助亚利米啊，亚利米祈祷啥物呢？求你医治我，我就会得到医好。其实毋是讲亚利米破病，是亚利米的心的病呢，求上帝来医治。求你拯救我，我就会得到解救。嘛毋是亚利米，伊的即个外口，拄着大灾难若定，是亚利米伊的心的软正。所以求上帝来拯救伊的心，因为上主是我所称赞的。亚利米伊对心内底呢，回头来阿罗上帝啊，所以真正伊在埋怨上帝，在质询上帝，在甲上帝在辩论。但是呢，对当呢，咱看起亚利米的祈祷有改变无？有真大的改变。人对我讲，别人罪人，上主警告的话伫倒位？若有？就互伊实现啊！就讲你讲这个绝对，就是亚利米讲嘛，无人要听，甚至还挑战，还好像以为在打脸耶利米啊。但是呢，虽讲伊讲无效，但是亚利米的祈祷是上主啊，我毋捌逃避做牧者的职分，无军队里啊。
好，所以耶利米呢，好，对于18岁，安尼上帝调伊，好来做遮的先知，好去列，甲遮的正百姓来传讲上帝话，好，甚至呢，好，伫遮讲牧者就是伊爱来带遮10个的羊啊，10个的羊转来，这是耶利米，他一摆看到伊，拄了先知的这份，伊嘛知影伊有即个牧者的身份，是即个职分，就是爱来带遮10个的羊，嘛毋望因有一日会拄着灾难，我的嘴所讲的，你拢知影。所以亚利米做牧者，其实他不希望他的这些百姓，他的富家，因家的亲族亲人，也是遮的人民，拢受到这灾难，其实你拢知影，所以亚利米，伊嘛肯伫伊的祈祷中间，求你毋通甲我吓惊，因为你是我患难时的避难所。亚利米伊大概拄着吓惊，就是上帝讲出恐怖可怕的话、毁灭的话，这灾祸要来，亚利米听到，拢脸色大变，心内着惊，甚至流目屎，心背白艰苦。求你互撇开我的人见笑惊吓，毋通互我见笑惊吓。其实上主伫头前就已经甲伊讲啊，伊若听上帝话，上帝是互遮的人见笑；伊若毋听亚利米，若无照上帝话，是亚利米伫人的面前见笑。所以亚利米即马转来拢照上帝所讲的话在祈祷，求你降灾祸，互因甲因彻底消灭。这是耶利米第一次按照上帝的话。来这样子的祷告，所以差别在这边，mega 伫这个所在，所以亚利米，伊的心愈来愈坚强，嘛看见伊愈来愈顺畅，这是他亚利米书一个真较无容易去直接看出，但是咱若是对头读到遮读落来时阵，咱看到亚利米伊真大的改变哦。这亚利米，伊的祈祷呢，已经到15章，的时阵的祈祷呢，已经有真大的改变，然后16章，是一个分水岭，到17章，是一个，伊的宣告，伊的信心呢，一直在提升，甚至变做好像六亲不认，伊甲上帝同款，降灾祸，互因，甲因彻底消灭。但是咱若没有读过前面的时阵，我们直接来读17章的时阵，咱会看到亚利米那遮尔啊残忍，咱也是因为咱无去将头前甲伊消化吸收哦。好，所以亚利米即马圣经 ready 啊，备办好啊，伊要继续做上帝的工哦。好，咱来看上帝安怎互亚利米甲伊分派伊的工作。好，搁煞只咱请主领带咱读对19节到27节最后这段19到27节。上主对我讲：“你去徛伫犹大君王出入耶路撒冷会经过的便雅悯门，甲逐个城门口，对因讲：犹大君王甲人民，以及所有对遮个城门出入的耶路撒冷住民，着注意听上主的话。上主讲：恁着细字，毋通伫安息日搬物件。”对耶路撒冷遮个城门出入，嘛毋通搬任何物件出门，无论啥物工课，拢毋通做。就照我对恁祖先的命令，守安息日做圣日。毋过因毋听，因硬心无受教。上主阁讲：恁若注意听我的话。无伫安息日搬物件，对遮个城门出入，守即日做圣日，无做任何工课工作。安尼，恁就会有煞接代表做王位的君王，甲因的官员，骑马做马车，甲犹大人耶路撒冷住民做伙对遮个城门出入。这个城嘛会永远有人徛起，恁嘛会有人民对犹大逐城镇、耶路撒冷周围逐庄舍、便雅悯地区、山坡、山地甲尼基夫，带烧化祭、平安祭、素祭、乳香
以及写文字来我的圣殿。毋久，因若无要听探我无守安息日做圣日，伫安息日搬物件对耶路撒冷的城门出入，我就要放火烧城门，大火会吞接耶路撒冷的宫殿，无人拍话花。好，多谢。最后这段呢，是亚利米，伊和上帝甲上帝徛一同一边的时阵，上帝开始和亚利米，这个任务的，这个任务是，提先是要来处理这个安息日的问题啊，所以上帝呢，甲亚利米讲，即马呢，你去徛伫什么所在呢？第二章的时阵，亚利米上帝甲亚利米讲，你去耶路撒冷的大街小巷就是向这老百姓传信息。第7章呢，爱亚利米去到伫圣殿的门口，就是甲这祭司利未人这宗教人士来传信息。17章这个所在呢，上主对亚利米讲，你去徛伫大军犹大君王出入耶路撒冷会经过的便雅悯门口，甲逐个门口，所以这个表示讲，即摆这个信息是爱王会当出入的所在，所以伫17章以后，咱会看到真侪的部分，亚利米的信息是要直接传达互王的信息。亚利米要见到王呢，咱毋知影是简单还是无简单但是即摆过来这信息是要互这国家的这个最高领导者要互伊的话。对因讲，因当然就是包括犹大君王，犹大君王甲人民，以及所有对这个城门出入的耶路撒冷居民，要注意听上主的话。上主讲，恁着细腻，毋通伫安息日搬物件，对耶路撒冷这个城门出入。什么是搬物件？就是在挑担子，挑什么担子呢？就是搬运东西。为什么要搬物件？就是要来做买卖啊。所以安息日是礼拜五第5天太阳下山到第6天太阳下山这是安息的时。但是一定安息的时无安息伫遐搬物件，意思是讲，民就是继续想要伫遐趁钱所以不是重点，不是在于搬东西安息日做什么事，因为安息日心无安息犹原伫遐咧想要安怎发大财。犹原伫咧想贪，安怎会当拿到更多的回扣利益，会当趁搁较侪钱，来有钱就当去满足家己的欲望。所以上帝讲，毋通搬这物件，就爱照对祖先的命令守安息日做日。毋过因毋听硬心毋受教，所以从王到祭司，祭司还是要的，祭司因拢爱照这个例来做，对人民。安息日拢无咧插上帝，上主阁讲恁若注意听我这个话，无伫安息日搬物件，对这个城门出入，守这个日做圣日，无做任何工作，安尼恁就有煞只代笔做坐王位的君王，甲伊的官员骑马坐马车，甲犹大人耶路撒冷居民，做伙对这个城门出入，这个城嘛永远有人徛起，所以关键美角。是伫即个安息日，同个安息日是毋是来守调甲上帝关系？有就有王，就有牧者，就这个人，会当伫这个所在来生活，来讨谈，这个城继续繁荣，继续在这边来春夏秋冬。但是呢，无呢，安尼上帝比如讲。恁嘛话有人民对犹大达城伫耶路撒冷周围增下便雅悯这个所在来献祭，所以耶路撒冷的圣殿仍然存在，大家四周围的人都可以来这边敬拜。毋过因若无听探我的话，无守安息日做圣日，伫城安息日搬物件，我就要放火烧城门，大火会吞食耶路撒冷的宫殿，无人拍话花。所以上帝再次来警告，所以这是上帝要挑战。咱明仔继续看18章，今日这段17章，我那是真重要。17章，咱看见亚利米，伊领受上帝伊的诗这个诗，这个教导呢，是从5、6、7、8节，是诗篇的第1篇，90节，是在综合在箴言的智慧。
然后14到16好14节到16节好是耶利米好他跟上帝同心的祷告好，然后最后25节这个所在啊是讲到安息日的祝福好，关键在于心好有没有跟上帝对齐啊。好，咱今日分享到这好，时间嘛到，多谢主灵带咱读的圣经啊，请咱做伙来祈祷。现在主上帝，愿通过今日的圣经，得到足多的教导甲提醒，也看见耶利米，伊定心出发，伊用心来甲上帝三角行，伊用心来对齐上帝所要的啊。对，在世人眼中来看，好是难以理解，但是在上帝的眼中，这是一个有福的人。不是住在旷野当中，而是住在溪水旁，能够按时候来结果子啊，能够使他所做的一切尽都顺利。愿上帝帮助阮，互阮的心买当甲上帝啊来对齐，互阮的心会当照上帝所爱啊，当来互阮的祈祷啊是大心求上帝国甲上帝义，就这物上帝要煞互阮，就互阮今日一切所做，甲阮甲主的。阮身躯边的人会当做伙拢有好的见证，特别为着这个华手节求上帝看顾伊，保守伊伫这个加护病房中间，有主你甲伊同在，有上帝你的快乐伫伊的身上，阮安尼同心祈祷，拢是奉耶稣基督圣尊名，阿门。多谢大家，祝大家平安，多谢。多谢牧师，拜拜。谢谢牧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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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平安，谢谢牧师，平安。